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11月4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金老师。今天A 股三大指数集体回调，截至收盘沪指跌0.41%，深成指跌1.71%，创业板跌1.96%，沪深两市成交额只有1.9万亿又跌破2万亿。这个早盘呢在震荡，午盘好像是加速下行尾盘又反弹。从这个沪指深成指还有创业板的表现来看又是银行股在护盘，银行股又立功所以这个沪指跌的少只跌了0.4%，创业板跌了将近2个点。神奇的大手还是在呵护着这个指数今天那个金融消费者恐怕不是个好日子因为今天下跌的是3408家，上涨的只有1596家，跌多涨少尤其是缩量。今天这个形势显得就不容乐观了。一个是这些资金又是出来观望，成交量萎缩嘛。第二个，在这个4000年上下也讲不出什么新故事。前期那些滞涨股昨天一反弹，今天又回去了，对吧？只有一天的行情这个资金没有地方去。前期涨势比较大的科技股人工智能、算力、半导体，似乎这个资金还在流出前期涨幅太大。并且现在随着这个全世界股市的上涨，有很多媒体就是海外的机构开始这个拉响警报就是预警，尤其是人工智能，认为人工智能这个泡沫非常大，就是风险很大。这个高盛、摩根士丹利警告市场可能会出现回调，涨多了就会回落。高盛和摩根士丹利周二告诫投资者，在今年全球市场持续上涨之后未来2年可能会出现回调。高盛首席执行官大卫·所罗门表示，未来12到24个月的某个时候，股市可能会出现10%到20%的下跌。摩根士丹利首席执行官泰德·皮克则称，投资者应该欢迎周期性的回调，认为这是健康的发展，而非危机的迹象。但是我看有那个什么达利欧已经开始买这个叫看空期权了，也就是做空美股。这个前2天大西洋月刊也看到了一篇文章，叫人工智能崩溃如何发生？美国正在成为英伟达国家。现在美国有不少文章警告 AI 泡沫，它什么时候破不知道，应该不会很快。这些文章的意义是确认泡沫的性质、规模、矛盾迹象，提供一些有益的观察与汇总。总的来说，就是性质上捆绑美国经济，泡沫规模上历史最大，支出远大于收入的矛盾无法化解，不好的迹象越来越多。大西洋月刊这篇文章还列举了很多数据2025年全球 AI 支出预计是3750亿美元，2026年将达到5000亿美元，就在 AI 这块的支出说印第安纳斯什么州新卡莱尔规划30座数据中心，耗电量将超过2个亚特兰大。标普500自 ChatGPT 发布以来，3%的涨幅由 AI 相关股票贡献。英伟达市值一度突破5万亿美元，相当于94个福特汽车。麦肯锡调研显示近80%部署 AI 的企业并未因此提高净利润。我记得上一次甲骨文发布那个季报的时候，还引起了一个什么叫灰天鹅是吧？一场虚惊英伟达国家的形成，美国 GDP 增长92%来自 AI 相关支出，科技板块市值占比从22%升至1/3，但利润占比还是一样，就是说科技板块的市值有22%到33%，但是它的科技板块的盈利它的占比没有变，也就是看样子不光是胡适那个整个科技板块是靠讲故事，美股某些程度也是靠讲故事形成对英伟达芯片和数据中心投资的单向依赖，类似沙特对石油的依赖。政府、企业和资本市场共同把算力芯片当成国家核心资产，政策、电力、金融资源均向堆芯片倾斜。次贷是金融化与隐性杠杆，为绕开表内举债，科技巨头与私募股权合作，把数据中心租约打包成可交易的租金债券。2028年前将形成8000亿美元市场，结构酷似2008年的 CDO， 也就是那个次贷
他这一切说的啊，不管是用什么手段，用什么金融产品来包装，来刺激它的发展，最终啊是要能产生利润，也就是消费者要买单。如果他没有办法产生利润，就是没有办法由消费者来买单，而是纯粹是靠资本运作，你的投资变成别人的利润，那这个实际上也就是庞氏骗局啊。所以最终啊还是看这些科技企业的盈利能力，人工智能对吧？就比如 ChatGPT 怎么赚钱。这个大西洋月刊说啊，这资金循环自我强化，就是我刚才说的这 OpenAI、甲骨文、英伟达三角支付，对吧？甲骨文买英伟达的芯片，提供算力，然后呢 OpenAI 租甲骨文的机房，英伟达再去投资 OpenAI， 你看看投资款就变成各家的利润最后又变成投资款，资金循环吗？英伟达可以跟甲骨文这么干，也可以跟什么英特尔这么干，也可以跟谷歌，对吧？或者其他的公司，它这叫三角支付啊，使账面收入与成本相互放大，形成技术资本超复杂体。这个对美国这个金融强国来说啊，这都是小意思啊。所以最终对吧，还是要看 OpenAI 怎么赚钱。明年如果还不能赚钱，后年还是不能赚钱，那资本市场这个故事人家就不相信了，有人就要先走为上了，对吧？有人就要落袋为安了，不玩了。泡沫崩溃结构说，生成式 AI 迟无法产生匹配规模的现金流，高昂折旧如电费迅速吞噬科技巨头现金池，资本回撤，数据中心资产价格暴跌，连带触发债券层级的违约螺旋，就是恐怖螺旋啊。这文章提醒啊，运河、铁路、光纤都受泡沫后改变事件，但每一次过度金融化都伴随着深度衰退， AI 可能重复这一剧本。美国成为把国运压在昂贵芯片和耗电机房上的英伟达国家，当技术落地速度赶不上资本蓄势时， AI 热潮会以金融崩溃收场。我介绍这个文章啊，实际上现在有很多国外的媒体啊都在警示这个 AI 泡沫，一旦美国的 AI 泡沫如果出现波动，那国内的对吧，这些什么寒武纪啊、汗毛对吧，这还有什么其他的算力企业，这个我今天看啊，这个 OpenAI 又跟谁签了一个40亿美元的算力合同啊，三角支付啊。2000年纳斯达克的叫互联网泡沫破裂，那也很惨呐。你看这个亚马逊云服务宣布与 OpenAI 签署了一份380亿美元的算力合同，这是全球云计算龙头与 AI 龙头达成的历史性首单合作。正因为有了这份合作，亚马逊昨夜股价大涨4%，并且创历史新高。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大西洋月刊说的是有道理的啊？就这些美股的科技公司啊，互相抱团取暖，对吧？互相成为产业链的上下游，然后就开始叫三角支付。380亿啊，我刚才说错了，说40亿美元，380亿美元算力合同。那你说亚马逊要从英伟达采购多少芯片 GPU？ 英伟达的这个股价5万亿啊，恐怕未来8万亿、10万亿都不一定能打得住，也这么干下去啊。但是最终你还得看这个 OpenAI， 因为它是最后一个环节嘛，它有谁给他付钱买单？如果是企业给他付钱，那看这个下面这个企业是怎么去赚消费者的钱的，这个生意模式能不能跑通？如果是 OpenAI 直接跟消费者收钱，最终的用户收钱，你看他能收多少？所以说一旦啊美国的 AI 泡沫要是破裂的话，那肯定是2008年那个次贷危机还要严重啊。我们再看看这个黄金啊，11月1号啊，财政部、税务总局发布关于黄金有关税收政策的公告，就黄金有关税收征管事项进一步予以明确。什么意思呢？我简单的看了一下啊，也就是说啊，这个如果你这个交易中啊没有实物黄金，你通过这个上海黄金交易所、上海期交所这些标准黄金啊，你只要不提这个实物黄金啊，那这个是没有税的。但是如果你要把这个，你说我买了5公斤黄金，我要现货，那可以了。现在啊，以前提这个5公斤黄金现货是没有税，现在你要交税，那就言下之意就是你要拿实物黄金啊，就成本上升。结果啊，这个对消费者、对这个投资者到底有什么影响，大家还不清楚。但是那边工行、建行突然来个通知，说暂停提取实体金条。根据澎湃新闻报道，工行金条不让提了。11月3日，有网友反映，在工行购买的如意金积存业务无法提取实体金条。也有网友称，在柜面窗口金条都拿出来了，
但因系统升级无法操作。11月3日，中国工商银行发布公告称，受宏观政策影响，根据该行风险管理要求，自2025年11月3日起，工行暂停受理如意金积存业务的开户主动积存、新增定期积存计划以及提取实物的申请。存量客户除有效期内的定期积存计划执行以及办理赎回销户不受影响。同样啊，那个中国建行也发布公告。当然了，这个具体的解释啊，恐怕是因为这个财政部啊和税务总局发布的这个政策之后啊，银行金融系统对相应的系统啊要进行升级改造。恐怕啊跟这有关系。我记得是昨天还是前天啊，这个工行 APP 是吧，还玩了一把大的，很多储户发现自己存款不见了，不翼而飞，清零了。但是再一看自己的这个贷款啊，自己的信用卡欠费那都在。虽然说这是虚惊一场啊，这恐怕也是系统出了 bug， 但是啊还是让人啊这个心有余悸啊。在这里说什么意思呢？你看啊，这黄金啊交易实际上是非常脆弱的，这就是我们一直说的这个作为普通人投资来说啊，黄金它不是一个好的投资。真要到了关键时候啊，你叫欲哭无泪啊。最近这个金价震荡比较剧烈啊，对吧？在$4000上下翻飞啊，而实物黄金的价格也在震荡。结果啊，我在网上看报道，很多金店直接就拒绝回收黄金。以前都在回收黄金对吧？很多人见到金价涨了，他把自己手上的黄金拿去卖掉套现，这个挺好的对吧？以前是700多一克买的，现在是涨到1000多了嘛，赚钱了拿去卖。结果啊，说这几天啊，很多金店直接拒绝回收黄金。为什么呢？不是金店不收，是金店的上游，金店的自己能有多少钱收黄金？他收黄金干什么呢？他也要往上游往水贝对吧，类似这种地方送，但是上游供应商也不收黄金。所以啊，这个在那些金店回收门口全部是急着变现，眼睛憋得通红的人呢。也就是任何一个东西如果失去了流动性，对吧？你不能把它变现，你拿着玩意有什么用呢？还有很多人做梦啊，梦着觉得以后什么不太平了，拿着黄金能干啥？不太平了，你拿黄金能干啥呢？除了能埋在地下，还不能让人知道，最后也不知道好了谁啊，把它挖走了。很多人信奉啊叫乱世藏黄金，恐怕他不太懂什么叫乱世，什么叫藏黄金。你黄金都藏着，你根本就不敢拿出来花呀，你怎么花呀？最后也一样，活活的饿死。我记得以前农村里盖地啊，盖房子宅基地，那个老宅子经常会在地下挖出一个罐，黑瓦罐，一般的啊，黑瓦罐里面用布啊或者用什么东西包着的，那个里面是一般的都是银元，袁大头比较多。那都是过去那个富农啊，有点钱的，他舍不得花攒下来，但是他也不敢放到什么这个银行那个银行，他也不敢拿出来让人知道，只好存在罐子里面，埋在屋底下，叫此地无银300两嘛。直到饿死了也没能拿出来花，最后这个银元不知道成谁的。银子还好啊，要是金子的话挖出来那是国家的，你看看。所以那些看着金价蹭蹭涨对吧，那些自信满满跑步入场的人呢，现在一下被困住了。本以为自己像巴菲特一样厉害，能抓住财富啊，结果却是被现实狠狠打脸。我们经常听说啊，说黄金是硬通货，非常的时候对吧，在非常的日月里，那黄金就能怎么样，能够避险。你想想，一个社会没有秩序了，黄金能解决问题吗？黄金是要命的，没有秩序了，你身上黄金越多，那就意味着你危险越大。关于这个黄金的骗局啊，其实非常多啊。今天这个江苏新闻报道说，有个女士啊，买10万黄金装电饭锅里面要寄走，结果啊，这个金店的员工发现不对头，然后果断的报警。大家看视频啊。钱就在我平台上了，那到你手上了？对啊，我就随时都变现，就进我卡上了。能听吗？视频中的刘女士就是这起诈骗案件的受害者。不久前，她在一位朋友的推荐下接触到一个投资平台，对方以账户限额为由，诱导她通过购买黄金的形式入市投资。顾客只出了3000块钱，卡里钱查不出来，然后我们就和顾客就一起去他朋友那里去转账。转账的话，一共前后分了7笔转出来。那个时候他一直用2部手机在聊天，然后是各种拍照、各种包装，包括中途要买个电饭煲，放在电饭煲内胆里边寄走。我当时觉得不对。价值10万余元的黄金要放在电饭煲里，收件地址还是深圳某珠宝交易商场，种种迹象让金店店员樊女士觉得这位顾客很可能遭遇了电信诈骗。樊女士多次提醒无果后，果断报了警。我接到深圳水贝，那就更不对了。水贝那里遍地是黄金，这个形象，这个状况肯定是不对的。
面对赶来的民警，刘女士并不相信自己被骗，还以已经成功提现100元为例，辩称这是一家正规的投资平台。在平台看到那平台呢，也上网查了，也很正规，也还是对这股市也不懂吧，然后就按照自己思维就认为很正常。在民警的劝导下，刘女士尝试从平台大额提现，却被以账户波动、虚交保证金等理由拒绝。这时刘女士才意识到被骗了。与此同时，民警立即联系快递公司，对即将寄出的黄金进行紧急拦截并退款。经过一番努力，价值10万余元的黄金被成功拦截。非常感谢这个，让我及时止损，少损失这个10万多块钱，确实感谢。一开始也还是认为就是不相信，就是自己做的对。民警介绍，这起案件正是近期电信诈骗的新手法，骗子以高回报、内部消息为诱饵，通过小额提现骗取信任，再诱导受害人邮寄黄金等实物，逃避资金监管。凡是要求邮寄黄金转账、提供验证码的，无论对方他是自称客服、公检法，还是所谓身边的熟人，全是诈骗。您务必第一时间要挂断电话，并联系身边的亲友去进行核实。这就是很多人呢，就老想着投资，就是不安生呢。就这个时候老想着搞个什么东西一买一卖啊，就能赚钱。如果不是这个金店的员工啊机灵，如果不是这个警方啊及时出手，他这个10万就打了水漂，交了学费，甚至啊恐怕还不是10万的问题。为什么呢？因为10万只是你在人家的那个骗局里面的一环，你只要把10万进去了，意味着你很有可能啊倾家荡产，因为你为了那10万，他会让你对吧再增加服务，再增加投入，你越投越多，越多越难以自拔，就陷到里面。就像那个低保老人现在陷在俄乌战争中，想自拔也拔不了的一样啊，没有办法。所以一旦你上当受骗啊，很多时候啊实际上都是后果就是倾家荡产，因为它会让你一步一步的继续加大投入啊。你为了挽回以前的损失，你被迫追加投资。昨天那个经济学家马光远说，4000元的黄金和4000点的股市哪个更值得投，或者哪个更安全？你想想吧，如果2选1而必须选一个，你还真不如选那个胡适。就是胡适你不行你就买茅台或者买工行，就是你拿了之后啊，他每年好歹给你分点红啊，然后这个工行茅台我估计啊它应该不会退市，所以你就拿着你就睡觉。但至于说10年以后啊，它这个价格是一半，还是说是不涨不跌，还是说涨了，那就看命，叫听天由命，比黄金要强。为什么呢？因为黄金现在已经4000了，对吧？你说还往哪儿涨？各国央行现在准备开始抛售黄金，就是你要涨得再多了，对吧？第二个就是什么呢？就是黄金它不产生现金流，完了那玩意你还没地方存，对吧？你放家里担心这个丢了，对吧？担心失窃。存银行吧，那存银行你和把钱存银行有啥区别，对吧？你把黄金存到银行去和你把现金存到银行有啥区别？到时候你提不了照样提不了。你不要以为你把黄金存到银行啊，现金用不了的时候黄金还能提出来，你这都是什么思维啊，对吧？黄金只能藏在自己的裤裆里面啊，藏在自己家里挖个坑，那个才叫是你的。但是我告诉你那也不保险，到时候对吧，政府出一道通知，对吧，所有的黄金必须上交啊，以每克1000元来收，你不交叫私藏黄金，一样的会问罪，对吧？跟那个私藏枪支一样，判你4年。我们再看看这个胡一进老师啊，胡一进老师终于啊开枪了啊，他最近啊一直对这个外交对吧指指点点的，因为他这个外交啊你普通人不能评论，但是胡一进老师他有特权，他可以评论，骂骂特朗普，骂骂那个什么日本的那个女首相，再骂一骂对吧，或者表扬一下李在明这些，然后再给普京点个赞。今天啊胡一进老师突然对这个南京大学一食堂出售999元一只的帝王蟹，他发表评论啊，他认为这个不妥。南京大学食堂啊卖帝王蟹这个我都没看，我也不知道这个咋回事啊，因为这个事情我觉得这根本就不值得去评论了。但是胡一进老师说啊，他说这个南京大学食堂里面卖帝王蟹不妥，他说学校已经对该食堂的菜品进行了调整，取消了帝王蟹，这是对的。舆论对食堂卖帝王蟹的反对很多，但基本就事论事，也有不少支持的声音，这样的舆论面貌我认为是健康的。
也是胡锡进老师他是和稀泥啊，你也不知道他到底最后他的观点是啥。他的观点大概的意思就是啊，这个你学校里不应该卖999元一只的帝王蟹，但是呢，群众讨论，群众就是批评、赞成，那都是对的啊，认为这样的这个舆论面貌是健康的，他就这个意思啊。完了最后他也说啊，说到底这不是一件很大的事，从另一方面看，高校应对多元化持友好态度，有些尝试一旦适当调整过来就是了。什么意思呢？就说来说去就反映胡锡进老师啊，现在对国内的这个舆论环境啊，对国内的这些事件的评论啊，是小心翼翼、如履薄冰啊，这个生怕得罪哪一方。他要说这个要批评南京大学呢，那南京大学校方也可能啊给环球时报啊或者给的吧老干部处的打电话啊投诉这个胡锡进啊，甚至有的给微博的吧也举报他。他要说这个群众不对，网友不对，那网友也可能把他冲了，对吧？这叫引火烧身啊，这叫把人家南京大学的这个火球，对吧？自己抱回自己家了。同时，胡锡进老师又说啊，我们社会不应该反对高消费，所以你看整个的胡锡进老师就是纠结啊，想四处讨好。实际上，这个南京大学食堂里卖999元一只的帝王蟹啊。就这个事情啊，第一个，这个食堂是外包的，还是说南京大学自己，对吧？那个是国家教育经费补贴的，就把这个搞明白就行了。如果它是外包的，它是市场化的，对吧？它这个食堂承包给什么哪个什么食品公司了，对吧？哪个餐饮公司人家来在这运营的，那人家卖999一只帝王蟹有什么毛病呢？对吧？你学生买不起不吃，或者老师买不起不吃他就浪费了，对吧？他就损失了，他就赔钱了，他下次就不敢卖了。你说老师都有钱，或者学生有钱，那学生也很多是富二代啊，对吧？人家带女朋友在那吃显摆，买他8只，那怎么就不行了？人家对吧？人家父母有钱，那消费嘛，这凭什么就是大学生就不能吃好一点呢？人家家里有钱了，他又不是偷的，对不对？他又不是抢的。如果说南京大学这个食堂啊，他没有承包，他是学校里面的总务处的后勤处的，完了之后他是享受这个国家津贴，对吧？这个教育部啊给他拨的经费里面有一部分就是食堂的补贴，那你卖这个帝王蟹那就是浪费，那因为你卖不掉怎么办呢？卖不掉就是叫大头花钱了，甚至啊这里面有腐败，对吧？这个食堂他进口这种帝王蟹，表面是卖给学生吃的，实际上他是给那个特定的利益人，对吧？给那些当官的，给那些副校长，给那些什么处长，给他们吃的，对吧？然后在里面上下其手啊，利益输送，说这个啊就是坏掉了，就报废嘛，菜品对吧？那过期了，实际上是给他们吃了，障眼法。当然你不能一只都不拿出来卖吧，不拿出来卖，人家说你什么时候卖过帝王蟹呢？所以他也拿出来卖一卖，对吧？让大家知道我们这也卖帝王蟹，这样以后上面来审计的吧？说你这个食堂怎么还卖帝王蟹呢？真卖过吗？真卖过，没卖掉，全浪费了，实际上是全送给那些副校长吃了。就是我这是说这一种可能啊，这里面涉及腐败。所以说，如果它是市场化的，那大家就不应该批评，你管得太多了，管得太宽了，对吧？一方面希望消费，要刺激消费，拉动消费；一方面学生吃个帝王蟹，你就在那儿唧唧歪歪。你这个现在啊条件好了，你要搁个20年前，你就天天吃肉，那都是浪费。所以说，胡锡进老师啊，在这一块你不能叫守旧，这个就属于老登味太浓。胡锡进老师自己也说啊，他说反对帝王蟹进入学校食堂，在一些人看来可能挺老登的，但是社会的基本价值就是一些老登的东西。他这个说法不对啊，叫与时俱进，对吧？在过去的生产力那个条件下，你要吃帝王蟹，那恐怕不行。但是现在有的孩子家里富裕啊，对吧？他能买那个30万一平的房子，对吧？他能买那个1.6亿一套的房子，他从小就在那学区房，在那个长大的，对吧？在那个学区房那个学校，他们家里为了上那个学校买学区房花了多少钱呢？买只帝王蟹又怎么了，对吧？一个孩子到南大去啊，有很多人恐怕要花几百万吧，把他培养到南大，不能说所有的都是啊，有很多孩子肯定是花几百万的，从小啊，那你说他吃个帝王蟹又怎么了？所以说南京大学该不该卖帝王蟹，主要是看它是市场化的还是花国家的钱，就这么简单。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评论，谢谢大家。